我们来看一下这道解方程 x5次方加 5x 立方加 6x 等于0。这是一道高次方程。一般情况下，解方程都是由因式分解开始。下面看一下，这里边每一项都含有 x， 所以我们可以先提取公因式 x。那么首先提取公因式 x， 这里边是 x 乘 x 4次方加 5x 平方加6等于0。看一下括号里边是 x 4次方和 x 平方，我们把 x 平方看成整体，这里边 x 4次方是 x 平方的平方，我们可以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下面看一下 x 4次方可以拆分成 x 方乘 x 方，常数项6可以写成2乘3，因为一次项系数是正5，所以这里边是2和3，然后进行十字相乘，所以由十字相乘得这里边是 x 乘 x 方加2乘 x 方加3等于0。下面看一下，这里边 x 方是大于等于0的，所以这里的 x 方加2是大于0的。同样 x 方加3也是大于0的。这样只有 x 等于0时等式才成立，所以这里边 x 是等于0的。所以最终方程只有一个根，是 x 等于0。